以福音为耻，这福音本是神的大能，要救一切相信的。亲爱弟兄姐妹们，愿赐平安的主随时随事亲自给你们平安，愿主常与你们众人同在。耶稣对他们说，庄稼多，工人少，所以你们应当求庄稼的主派工人出去收他的庄稼，求主预备更多的工人，栽培门徒，为主收割更多的庄稼。我留下平安给你们，我将我的平安赐给你们，我所赐的不像世人所赐的，你们心里不要忧愁，也不要胆怯。感谢耶稣赐平安给我们。耶和华，你的信，你的慈爱上及诸天，你的信实达到穹苍，在神的爱中我们没有惧怕。应对疫情，我们应当一无挂虑，只要凡事借着祷告、祈求和感谢，将我们所要的告诉神，神所赐出人意外的平安，必在基督耶稣里保守我们的心怀意念。耶和华是我四周的盾牌，是我的荣耀。耶和华以智慧立地，以聪明定天，主鼓励弟兄姊妹平安。你要专心仰赖耶和华，不可依靠自己的聪明，在你一切所行的事上都要认定他，他必指引你的路。耶和华本为善，在患难的日子为人的保障，并且认得那些投靠他的人。你们得救是本乎恩，也因着信，这并不是出于自己，乃是神所赐的，也不是出于行为，免得有人自夸。使至成为耶稣基督乐天的追随者，以爱和生活去引领各种各方的人。归心向上帝。